和熊孩子静悄悄的憋大招不一样，二王作妖都是有声有色的。果然，听到动静过来一看，王老五把自己卡在凳子底下，使了个劲儿也没出来。王小廖在旁边一副不关我事儿的样子。不过王老五很快就知道怎样从凳子底下出来。这个家伙很聪明的，感觉和小时候看了很多电视有关系。我在勾手，想尽快把王老五引出来，但二王又露出了饥渴的表情。这是又到了贴秋膘的季节。